谁能拒绝在失眠的时候刷上一集沉浸式解压的暴雨录影？它是深夜失眠者的福音。看完保证你能美美的进入梦乡。赶紧拿好你电量70左右的手机，然后钻进被窝，调好音量，制个声。接下来就把左脚搭在右脚上，跟我一起进入这场暴雨盛宴吧。在暴雨肆虐的热带雨林中，不下雨不建造的雨神老马回到这里，只为聆听一场白噪音入眠。在大暴雨之下，自然是离不开一座庇护所。而老马对竹木的使用早已炉火纯青，打算在这一反斜坡搭建出栖息地。别提安全感有多强了。将竹木骨节处切割掉以后，他还需要把凹凸处和毛刺刮干净，这么一来才能作为庇护所的横梁。而接下来仅需将链接的地方开槽，就能搭建出一个稳定的三角框架。将野生钢丝拧紧之后，老马紧接着开始为斜坡扩容，只为如法炮制拼接内侧的竹木。至此，一个庇护所框架雏形就完成了。而为了将墙体完善，老马再次前往溪流砍下粗壮竹杠，一趟趟搬运回营地。但天空的暴雨悄然再次降临，为了尽快完善，老马比对之后开始重新切割，直至竹木长短适配，便重新打磨消除毛刺。为了合理利用资源，老马将砍刀置于竹杠中间，紧接着将其一分为二，随后二分为四，不断将其分为竹条。这么一批竹条便是庇护所框架，但还需要将每一处拧入钢丝，才能确保暴风雨无法撼动其稳定。直至两侧斜面墙体牢牢固定，也还需要将竹条纵向贴合，以及如法炮制拧入钢丝。随着整体框架初露锋芒，暴雨入驻，为了尽快避雨，老马依旧选择一卷普通的保鲜膜，将其紧密缠绕至框架外侧，遮风避雨的同时，也能保留本身的透气性，实在是不二之选。得益于三角结构，最后在横梁上横向贴合，便能做到完全防雨。就这炉火纯青的搭建技巧，找个工作也是轻轻松松，不像我表妹最近愁的每天和我吐槽说想换工作，都影响到剪片的效率了。还好我朋友告诉我，还是58同城找工作上赶快，平台实地验真过的技工工作超多，有保障还放心，还能验面试，边聊天边求职，效率超高，24小时不回复平台直接赔付，工作搞定还能找房东直接租房，很方便，事事可成。58同城。随着暴雨逐步加强，庇护所还缺乏一些内饰，老马将竹木劈砍为扇状，打算用作内部的地板材料。毕竟在这种雨天里，地面泥泞，所以老马将内骨节毛刺刮削之后，就可以利用刚才铺设的地基，将竹板一一契合至框架之上。而门角的短竹板也至关重要，利用竹条的间隙紧密卡入，也能为地板提供一些支撑。随着庇护所雏形出现，老马拖着一身湿衣休息。虽然建造过程艰辛又疲惫，但却能在暴雨声中逐渐放空下来。脚下汇聚成河的并非溪流，而是老马特意挖好的排水渠，能避免雨水累积冲垮庇护所。但地面的泥泞迫使他继续完善门角，将2根竹杠做框架，在内外侧打入竹钉。稳固了竹杠之后，便可照葫芦画瓢，将竹板契合至间隙，缓缓拼接出脚踏小平台。对于庇护所的密封性来说亦如此。将4根竹条固定在框架上，紧随着老马来到后山，找到一些快要倒塌分叉枝干，将根茎位置切割下来。这上面的棕榈雨叶大有妙处，一个个逐一劈砍搜集下来，也能作为庇护所的密封材料。经过正反交错编织的雨叶，再予以拧入钢丝，最后剪掉多余的部分，就能将其拼在空位。就这轻车熟路的建造技术，对雨林的一切资源早已拿捏，更别说这么大的大型浴叶，只需要7、8个就能覆盖保鲜膜。利用保鲜膜的硬防水，配合浴叶的软缓冲，两者相辅相成，保护保鲜膜的同时也能相对保温。最后把双开门的竹木门板契合，这么舒适的庇护所终于得以入住。不远处的溪流不仅提供水源，还能清洗掉身上的泥土。换上一身干燥的衣服，点燃卡式炉，并冲上一壶冰凉的溪水。随着天色逐渐暗淡下来，一锅浓香气十足的蘑菇汤最能驱散一身的寒气。直至大快朵颐式困意来袭，便可关闭竹门，感受着大自然的白噪音入眠。